好，到了今天准气象时间，赶快来带您看看这个礼拜的天气状况，真的要看白海豚台风的一个脸色了。先告诉大家一个比较好的消息，因为未来的路径呢，慢慢变得比较明朗化了，所以接下来白海豚台风呢，到了台湾附近之后，它的路径稍微往北修了。听到这里，大家可能要拍拍手了吧？但是我们告诉你，虽然它的路径往北修，我们台湾地区的天气还是会受到它的影响了。从礼拜3之后到这个礼拜天，甚至到下个礼拜1，可能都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况发生，只是每天降雨的大小跟这个区域范围有一点点不一样。这个部分我们等一下再告诉你。那另外一点重点，我们可以看到白海豚它的中心结构又变得更扎实了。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昨天看到它的中心呢，没有看得非常的清楚，但是它在行进的过程当中周遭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低压带，所以周遭源源不绝的这个水汽不断的往它的本身来输送。虽然我们台湾附近呢，我们看看菲律宾附近有一个热带系统变成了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就是 TD， 但是呢，周边的水汽非常非常的远这个水汽对它来说都是满满的能量。而南边这里呢，我们看到非常的广，就是一整个水汽，一整个低压带系统对它的环流都是有帮助的。不过还好，目前它还是一个中度台风的规模，并没有要再爆强的一个可能性。那接下来当然重点就是它的路径走势了。从这个路径走势来带您看一下，目前呢持续朝这个往西北西的方向来行进，但是重点就是在了礼拜天之后，来看看之前几天呢，其实就包括了一些 AI 模式啦，跟传统模式，还有美国模式跟欧洲模式等等，都在这些模式当中不断的在拉扯。但是今天在礼拜天之后的这个行进方向，现在终于大家有了一点点的共识虽然还是有一些分歧啦，但是基本上来说，礼拜天之后它有北转的可能性，北转的分量就增加了。主要就是因为在北边的太平洋高压有比较往北退的迹象，所以在礼拜天之后呢，目前可以看到 AI 模式是显示它是比较往北调。那礼拜天之后呢，传统模式是比较倾向往长江流域附近往浙江方向前进的，也有可能会往山东的方向。所以我们要先提醒，到了礼拜5、礼拜62天呢，要到冲绳附近的民众注意天气的变化会有影响。那如果在礼拜天之后要往中国方面前去出差的朋友们，也要小心这个台风所带来的影响。而至于台湾的天气状况呢，礼拜3到礼拜5我们的天气有变化，而礼拜5之后的这个雨势可能就会稍微大一点了。那目前以气象署给的这个台风消息来看看，中心最大风速来到每秒45公尺，是维持一个中度台风的等级。但是很多人在问说，会不会发海上台风警报？会不会发陆上台风警报？目前来看，如果要发陆上台风警报的话，就是它的这个方向要稍微再往南压。目前看这个几率是比较低的，所以发陆上警报，这现在看起来机会非常非常的小。海上警报会不会发布呢？目前我们从这个礼拜天左右，礼拜6到礼拜天这2天是距离台湾最近的，因此呢，礼拜6大概距离我们300-400公里左右，礼拜天距离我们大概它的距离也来到400公里以内，刚刚好它的旁边的暴风圈就是这么压在我们周边的100公里的海上警戒线的范围，有可能这个暴风圈是直接掠过去。当然，海上警报目前在礼拜5的下半天也不排除有可能会发布的。那么接下来对台湾的影响状况很重要，就要赶快来带您看看了。礼拜3的时候呢，这个台风距离我们其实是蛮远的啦，但是吹的是东北风，所以宜兰啦跟基隆北海岸在明天的部分可能都会有一点点飘雨的状况。到了礼拜4的时候呢，台风它的这个行进又往前进了一点点，所以对我们来讲，风向是来自北风北台湾的附近的朋友要注意了，这个雨势可能就会变得比较明显一点点。尤其是礼拜5的时候，北风转成西北风，整个西半部的朋友跟北部地区可能就要注意，一整天可能就有断断续续的雨势了。那对我们来说，影响最大的就是在礼拜6之后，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有北台湾的山区就可能降下豪雨等级的雨量了。那接下来回到台湾地区的天气来看看，今天还是很热高温维持在37度到38度左右，还是一个太平洋高压影响的天气形态。而未来的降雨趋势的部分，我们也要来赶快带您看看了。明天以后的这个下雨状况今天主要受到太平洋高压的牵制，所以北台湾目前的午后雷阵雨发展的机会是非常的小，倒是中南部有一些云林跟嘉义，还有在新竹的部分，目前都有一些雷雨在下。那明天之后，当然就要看台风逐渐接近的脸色了。明天跟后天2天水汽是比较多的，5
午后雷阵雨的部分，山区要防大雨。礼拜5之后的台风逐渐接近台湾，所以南台湾的山区可能也会有短暂阵雨发生的机会。北台湾的山区要小心有大雨，平地也有降雨的可能性。礼拜6以后要注意的是，雨势更大了，可能就有接近豪雨的等级跟机会了。那赶快来带您看看明天各地的天气预测。明天大概高温维持在34度、35度左右，降雨机会呢是20%到30%。基本上明天以后的明天礼拜3的天气北部地区就是有一点点飘雨的状况，雨势不会很大，但是有一点点感觉好像台风它快要来的感觉这个飘雨的状况，明天要稍微留意一下的。那小叮咛还是要提醒大家，午后的阵雨、山区的大雨，这是都要提防的。那明后2天天气跟今天还算是比较类似一些，大致是多云到晴。不过在迎风面，水汽是逐渐的增多，所以在北部地区及宜兰，多多少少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出现了。那不过在周5之后，一直到下周1，要特别留意就是台风的接近及影响，所以各地天气上都不稳定，水汽也是明显的增多。那我们还是首先看一下云图的部分在台湾今天呢，还是受到高压的影响，各地云量偏少，视为晴到多云，高温炎热。不过可以注意目前白海豚台风距离台湾还有2000多公里左右，稳定的朝西前进。那过去一段时间，它的结构有稍微变得扎实一些，所以强度有略微增强，但是强度还是在中度台风。从路径上来看，未来一段时间还是稳定的朝西前进，一直到周5，也就是7号的时候是接近到琉球群岛附近，而在周末假期呢，会有一个比较北转的趋势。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大概就是在周5逐渐的接近台湾，开始降雨的影响越来越增多，而周末假期呢是最为接近的时候。那虽然它有北转的影响但是对台湾天气变化还是影响的情形还是比较大，各地天气不稳定，水汽也都是明显的增多。但是因为这个后期的预报上，高压的强度仍然是有调整的空间所以在整个路径北转的角度，还有北转的时间点，也都还是会有一些变化，我们还会随着最新的资料做调整。那我们还是看一下目前路径预估下降雨的影响在明后2天，周3、周4，风向大概是吹偏北风，迎风面的水汽是逐渐的增多，所以对于北台湾地区呢，开始会有些不定时的阵雨出现。那其他地方大致还是多云到晴，而清晨至上午，中南部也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不过白天大致可以见到阳光，要留意午后对流发展比较旺盛一些了，特别是山区可能会有大雨出现的几率。随后到周5，这台风已经来到琉球群岛附近了，整个西半部迎风面的水汽是明显的增多，可以注意在中南部降雨是增加，那在北部的雨势也变得比较明显一些。那反而是在东半部雨势是比较零星背风侧要留意是高温的影响。随后周末2天大概就是台风影响最接近最明显的时候，虽然同时间也是在北转，但是对于北部地区、中部的山区，降雨预估会是最明显，可能会有大雨，甚至是北部山区的局部豪雨出现。那对于其他地方的话，降雨几率也偏高，像中南部也是有短暂阵雨的情形。而到下周1是逐渐的远离，那整个台湾附近水汽都还是比较多，环境慢慢转为偏西南风，所以注意反而是在中南部一带或者比较靠南台湾，雨势上是逐渐的增加，所以整个西半部都要留意这个短暂阵雨的情形。而在高温方面，未来几天呢没有下雨，感受还是比较热，而在周4、周52天，环境开始转比较偏西北风，背风侧的宜兰、花莲可能会有背风的沉降出现，然后有极端高温是36度或以上。那其他地方普遍也都还是有32到34度，没下雨时感受仍然偏闷热而在周末之后一直到下周1，台湾大概是处于一个偏西北风到西南风的环境，所以在背风侧整个东半部有可能过风沉降的影响，会有极端的高温出现，都要特别留意。同时在金门也可能会有36度以上。所以未来高温呢没有下雨时，感受还是闷热，而且局部是有背风沉降，要留意极端高温。而在风浪方面也要特别留意，这是在周4晚间预估浪高的情形黄色的部分是3米以上，在周4的晚间呢，整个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到恒春半岛大致来到2到3米的浪高是逐渐的增加，
而到周五的晚间之后呢，浪高是明显，像整个基隆北岸东南部、恒春半岛是来到3至5米左右了。所以在周四开始，这个浪是逐渐的增加，而到周末假期至下周一，沿海活动要特别留意这个浪高的影响，也可能会有长浪的出现。所以最后提醒大家在周五白天之前呢，感受大多是多云到晴，没下雨时高温闷热，但是呢，迎风面的北部这个水汽是逐渐的增加，所以开始会有不定时的短暂阵雨出现。其他地方像中南部要留意就是午后雷阵雨，特别是山区也可能会有对流发展旺盛、大雨的情形。而在周五的晚间一直到周末，这台风最为接近的时候，各地天气都不稳定，降雨几率偏高，尤其西北风带来的水汽影响，在中部以北降雨预估会是最明显的哦。那在周四开始就要留意这个风浪开始明显的增大，沿海会有长浪的出现，特别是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及马祖沿海都可能会有长浪。随后周末假期至下周一，连中部以北沿海和澎湖也都可能会有长浪的出现，所以海边活动都要特别留意安全。而在高温的影响之下，周四、周五是有背风的沉降，像宜兰花莲地区及周六至下周一，东半部跟金门都要留意高温极端高温的影响，所以外出还是要特别注意哦。